屏东莲云寺将于12月21日起举办佛七法会。屏东莲云寺在12月21日到12月29日举办佛七，运佛事克其办事，就是刻定限定在一定的时间之内我们要有所成就，节期念佛，我们现在所称为的打佛七就是这个意思。莲云寺为什么称为莲云寺？这名字是我取的，希望来这边的人每一个人都有一朵莲花，莲花如云，所以称为莲云寺。所以呢，因为这样的因缘，所以我举办佛七已经第七届了。这个佛七啊，主要是因为我们人每天都忙忙碌碌嘛，那纷纷扰扰的，所以让在这七天当中你的身心能够静下来，让你的身心沉淀，一方面可以充电，一方面呢让我们行解并重，让我们修行跟我们的所听到的话有没有相应。佛七的来源是根据《无量寿经》《阿弥陀经》上跟我们说，若一日、若二日到若七日，古的说立根的人一天就可以达到不乱，中下根不定，七天就是下下根的人也能够不乱，能够证得是一心的下品。十方新闻归文许建义屏东采访报道。